我妈有时候常常会出现一些尴尬的事情。像什么？什么？她本意是好的，但是会让我们就有一次哈，我带我台北的朋友，然后到我们的部落参加年祭嘛，嗯，哦，大家就很开心，然后最后到我家，然后喝酒还唱歌这样啊，然后妈妈也很欢迎我带朋友来，然后呢，我们很开心在一边唱歌一边喝酒，我妈也一起就很开心一起喝，然后其中有一个老师是乐评，然后可是他天生就是小儿麻痹，脚不好，对，然后他坐着，然后在跟大家一起开心啊，叫什么，然后。我妈就说：“哎，大家站起来唱歌！”老妈就唱唱唱唱唱，然后就看到我那个老师那朋友说：“你怎么不站起来？你这是不嗨是不是？你要站起来，站起来！”然后就很紧张，然后看那个老师，老师就很艰难的讲：“老师配合度很高，怎么没有人去救？”然后救老师，他就在我妈旁边，然后我妈说：“啊。”你脚不好啊啊！坐下坐下，坐下，不好意思。然后我妈也不好意思坐在旁边嘛，我妈就坐在她旁边，然后也都就没有讲话。我妈也尴尬，然后我妈就想一想说，突然她就灵光一现啊！对了，我跟你介绍，我们部落哈、哦、还有一个另外一个手是跟你一样不好，小麻痹的，跟你当朋友。Oh my God！ 然后这个头就变超大，哎、欸，巨尴尬。哇，超级尴尬！哇，好屌哦！你妈好猛哎、欸！没有重点，我妈也知道她说错话，然后她就我先去看厨房的汤好了没有，她就走掉了，就留给大家。对对对 ，Oh my God！ 后来就这样，就假装没事。没有了，我就跟老师道歉了。老师一直在笑，他说也无所谓了，他知道不是故意的，因为当时我妈是很热情，很热情的，想介绍新朋友。我觉得介绍朋友这件事情超猛的、欸。就其实可以不用补，就是不好意思没注意到就过了。对，你妈妈想要挽回，对，真性情、啊，真性，真性情。她最后想到我们还有另外一个跟你可以交流，也是说不好的，跟你做朋友，你跟他脚不好。我的天哪！那最后有认识吗？没有，没有，你那个就太地狱了，不行不行不行。那时候会不会大家只是听到酒马上醒了？我们是醒了，但是后来想想真的很好笑。后来回家想说真的蛮、欸、好笑的。谢谢妈妈分享这个。出卖了妈妈。天哪，这好恐怖、哦。欸，我们刚刚就聊到说我们去年整个团队去台东，然后我们喝到很多很可怕的东西、欸。是。那喝到什么？米卡农。米卡农。哦，比较 classical 的口味。对，然后经典米。米海粉。海米粉。哦，海米粉。那个是这几年开始流行。这几年开始流行。还有另外一个什么？弥漫。米酒加蔓越莓。对对对。对，那个算是比较再早一点点的了。就是那海米粉之前。海米粉之前，然后可是在米卡农之后。所以你们是真的会喝那个，就因为就是米酒调酒嘛，对不对？你们真的会喝那个吗？我们刚讲的这些都是米酒调酒，不是人名之类的，我要跟大家讲清楚。大部分就是比较年轻的，年轻的，年轻的会去调，因为有些年轻可能不太习惯那个口味、然后又想要找寻一点刺激或效果好一点的，效果好一点是什么意思？我们这大家被灌爆哎、欸，而且其实味道对我们来说有一点重。你个人的口味你自己可以调配嘛？就是、我们有去餐厅嘛，然后那个就是热情的原住民朋友直接帮我们调好，然后每个都这样一罐一罐。你不要相信他们的话。对，我是最诚实的，盛情难却。对，他们真的每一个每一个给我们保特瓶，三大保特瓶让我们喝，是，然后我们就说哇靠，然后我就说不是要喝小米酒，他就说那是给观光客的，我们在替人喝这个红标。对，然后就开始倒，我第一次看到整罐这样倒完，然后再倒，你说米酒然后配什么？对对对，就是刚刚国农牛奶嘛，跟那个咖啡嘛，对不对？对啊，就各种不同的，有他们自己的调法，就是比较 local 的调法，比较 local 的调法。那最近有比较新的啊，比较新的，像什么？比方说，高粱加那个冰结，冰结加七喜，冰结本身应该就是那种喝起来很比较容易醉了嘛，对不对？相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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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然后再加高粱，对。再加七喜，这种很多泡泡的会马上出事呢。所以效果好啊，就大家不要花那么多钱就赶快到达效果了嘛。可是你上次不是说你不喝酒了吗？你怎么还这么知道发生什么事？我还是有喝酒的朋友嘛，大家分享经验嘛，对不对？独自胜过拥有。不是刚马斯卡来我们录音室，然后我们的后制Steven 已经喝得很开心了。对、嗯，他自己是觉得没有了。然后他刚刚我们都说好，我们要录音喽，你自己去隔壁办公室，然后他就爬出去，然后马斯卡笑得超开心，用爬的。
对，我们上班就这样，好棒哦。你们还缺员工吗？还缺人吗？其实我们真的有缺，要来吗？就是做声音后置也行啊。对对对，因为有时候你们那个 balance 不是很清楚。对，有时候、啊、有时候我们的 balance 有时候声音会跑掉，因为场地的关系，或者是你们去别的地方。对，我们只要不是在这边，声音都不是很好。对对对对，啊，频率有些该消一消，应该每一个人都声音就很好了。哦，啊、你看有在听哎、欸，天哪，有的。有的有的有的、嗯、那马斯卡这次来 我好奇，因为你上次来是去年嘛，对不对？你说你瘦了很多啊，我又胖回来了我刚就好奇想说哎、欸、好像又看起来变熟悉了是是是是因为去年那个时候是其实我每次都这样啊，可能要准备就是发片啊或者什么、嗯、拍照，那个摄影师会讲说哎、欸、你还是稍微剪一下，我比较好拍啊的时候，不然要修什么角度，我本来说不用修，但是他是说不行了，还是要稍微修就好看一点嘛，所以宣传期就要减肥、哦、应该一般都是这样嘛，我们不知道啦、哦、我们没有宣传期、啊、所以我知道的艺人都会这样子啦、哦、就是拖点水啊拍起来比较好看、啊、拖点水真的啦，连男艺人要男艺人，可我一直以为这是女艺人会比较在乎，男艺人有也是要的，也是要的，我以为留胡子就好了，没有没有没有，因为你不管了、啊不管男艺人或女艺人，那对于像摄影师啊，或者是那个拍照的，或者是拍 MV 的来说，他们真的去修一些角度，有的时候会比较容易，哦，比较好做，比较好做了，所以稍微还是瘦一下，这样。那你怎么瘦？就是头发炼钢啊，少吃多运动。你认真，你都做什么运动？就健身房啊，就最简单的那种。哦，所以我的心得是。不要喝酒跟你本来就对 你去年就说你没有在戒酒，对对对，几乎了，几乎，对，你几乎戒酒，因为好，等一下，我想要好奇你的几乎是哪边，你的标准是什么 2%？ 搞不好你的 2% 已经把我们两个汉人打趴了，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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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意思是说，我几乎是我大概像逢年过节跟家人啊，都去一个晚上可能就一杯这样，哦、你不能坏大家的兴致嘛，啊、哦，对不对？对啊，我真的是这样子了、哦、可是戒酒了，因为我知道戒酒就通常就是会快速瘦，可是你已经戒了，那这样你接下来要怎么办？对啊、管不住嘴巴，这个是最大的关卡。哦嗯、其实台东东西很好吃，对，你不要说台东，我觉得整个台湾都好吃的东西太多了、嗯、而且选择性多又方便这地方太棒了，而且其实说实话晚上的那个 Uber E 很恐怖，真没事不要打开看，就是那个意志力不坚定的人，就晚上，你说在台北吗？台北，我前几个礼拜去高雄， Oh my god， 晚上真的在高雄不要开 Uber E 耶，就看了以后就说哇靠，这个乌克兰烤肉看就很想点、啊、有这种东西、啊、对，为什么会有乌克兰烤肉在高雄？好酷哦 ！Why？ 啊，我觉得台北的打开就乌克兰。我后来去 Google Map 上面有找、嗯，真的是一个乌克兰人开的一个烤肉店。你有点吗？我没有，因为我在减肥啊，我在减肥啊。我很想点 ，Ivy 也跟我说，都来了，你点点看。对啊，我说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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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行。哦，你好节制哦。你不行啊，嗯、没有。其实之前减，我发现了，我一个人住的话。我前面特别有效果，特别自律。我觉得一个人有差，两个人对不对？很危险。你老婆很瘦哎、欸嗯，因为我太太刚生完，然后她现在都是亲喂嘛、嗯。我女儿6个月了，嗯，然后我太太已经比怀孕前还瘦1公斤了，嗯，就是所以她瘦非常快。可是她现在便当都是吃比我大一倍半，哦、她吃比你还多。她现在认真吃的量比我多，而且她一直在吃零食。然后他一直瘦，对，因为他在亲喂、啊、喂奶、啊，所以真的是热量。你很希望，如果你也可以喂的话，然后他就是，尤其是高雄，他说：“哎、欸，这东西看起来很好吃、欸，哎，要不要点点看？”我就，他就在害我，他在害我。对，好，不过刚刚聊到这个 ，Matka， 你有小孩子，对对不对？对啊、你有小朋友，我很好奇，就是你们就是台湾族这边有没有什么对孕妇，就是在怀孕的时候，你们有什么特别要禁忌也好啊，或特别想要需要吃什么东西，或者什么需要做的事情，让孕妇。可以很舒服的到产期这样子，禁忌怎么会舒服呢？就是各种东西啊，各种事情，你知道吗？你有在关心你老婆怀孕的状况吗？没有，因为其实对我们这一代说禁忌就是比较少了，都、嗯、几乎应该没有了，没有听过太多的了、哦。我们上一辈，我妈妈那个时候、嗯、倒不是没有什么禁忌，但是听他们那个时代在讲，比方说讲产后恢复这件事情好了，嗯、听起来很像神话。
你知道吗？比方说你刚生，我妈说她隔壁那个孕妇也是隔壁部落，她刚生产完毕，她就下床啊，就一瓶阿比灌下去，她就去卖牛肉面了，这样真的她就走掉了。护士小姐说：“哎、欸，小姐小姐，你要弹回去。”她说：“哎呀，你不要妨碍我上班了、啊。”这样她就去山上了呢。去山上？对啊，哇哦，很屌哎、欸！所以坐月子比较是害人的观念。我不晓得呢，我真的不晓得。那时候听他们以前好像都是这样呢。以前很猛哎、欸，真的。对。那你太太那时候有坐月子吗？有坐月子，有。所以你已经被汉化了。就是说跟着流行、啊，跟着流行、欸，不能说汉化， okay. 怎么方便怎么来嘛，怎么方便，对不对？我们传统还是要尊重，但是没有跟着时代改变嘛，很有弹性哎、欸，必须要的嘛。那你那个小朋友出来之后，你们都是自己在家里带吗？还是有找人来一起帮忙，还是你爸妈有前期啦？前期都是有家人啊来帮忙这样，在台东。对对，在台北，所以他们都来台北帮忙吗？就轮流，可是我岳母啊，哦、或者是因为一开始的时候，可能前一个月，然后可能有请个这个月嫂这种的哦、嗯。所以你们没有去住那种像月子中心？没钱啊，住什么月子中心啊？不是、啊，其实哦，也不是这么说啦。我的意思是说，月子中心也很好，看你的选择。但是我们觉得住家里比较舒服，嗯、也比较方便、哦。那我们请个人来家里，不是也是 OK 吗、嗯、也是这样啦，是是是，我们是觉得啦。哦、嗯，有特别就是产后恢复，你们有特别吃什么？吃什么东西哦？因为我很怕我随便讲一些东西出来都是一种就是歧视，所以我直接你说米酒油鸡之类的，都不是我讲的。不是，我不知道啊，怎么会怎么不知道、哦、对吗？什么阿白啊， I don't know， 我是随便讲。阿白是那个小米粽吗？对对对 对, 对，也还好吧。我不知道还是吃的东西就跟我们差不多，其实就是正常吃，就健康吃。我觉得是、正常吃呢，我觉得是正常吃，健康吃啦，没有什么太特别，除非比如说像刚才说你太太要清胃啊什么、嗯、我们就会可能特别去补一些会比较多奶水的这种的，像什么像什么你知道吗？这真吗？这是真的啦，真的啦。那个时候我记得好像有吃那个叫什么，等一下，这是 不会是保育类动物吗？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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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地质蛮漂亮的，很漂亮，真的很漂亮，在钞票钞票上看得到，对对对，好好笑，真的很像那个什么啤酒没有酒心，那个叫什么东西啊？啤酒花，好像酵母还是什么，我忘了，啊、没关系，我只是故意的啦，我忘记，我忘记，你知道什么会发奶吗？什么东西会发奶？我真认真不知道，哦，我忘记了。OK， 好，怎么了？你知道吗？没有，我好奇而已啊，因为我觉得。男生好像通常都不知道，我也不知道啊，对，没有那阵子知道啊，那阵子就不知道，后来就忘记了，就包括帮小孩洗澡也是，那阵子很熟练啊，对对对，然后过了之后就好像有点忘记了，所以那时候在家里负责要做的事情是帮小朋友洗澡，洗澡，洗澡，还有什么评位是你要负责吗？也有，也有，大家分工合作了、哦，啊，累的时候就他，然后他累的时候就，所以你觉得有50/50吗？你觉得你有做到超过五十吗？看时段，我觉得看时段，所以你是半夜，你是半夜起来要弄的那个吗？对，有的时候是他了、哦、啊。如果那阵子可能工作量比较大的话，就是就嗯，对对对对、哦，所以我就觉得还好，平均啊，平均、啊。对对对，凯莉干嘛这样笑？平均啊、男生都这样说，你心里话可以讲出来啊？没有啊，就想说怎么可能？怎么可能？怎么会？怎么可能？你说五十五十吗？没有啦，其实另外一半都会跟着一起起来，对不对？哦、因为他不放心。对对，他就算叫你起来，他会在旁边盯着你看，对不对？对，他会就是不用半夜，就平常平常做什么，他就会看一下。对啊，我觉得就是妈妈自己都太能干了，因为妈妈都会觉得说他自己做的比爸爸在那边包就是包不好，或者是在泡什么东西，啊、就是没有把它摇散、洗碗没有洗干净。这几个月 ，which is true， 因为我洗碗其实真的没有，就是有一个点在那边，就是对啊，为什么在意那个小细节呢？对啊，我觉得他是不会结果重点是结果，对他还健康的活着，真的 对，就是要这样子，他才可以健康的长大，这个团队才好的运行。没错，太干净，小朋友反而就我完全认同啊，我完全是一男脑，你不知道吗？洗碗都是我老公说，你为什么？一个点对，他就说你都洗得好恶心，还会拿出来给我看。对，说差不多就好，反正下次吃又油了。对、啊，以前就是，我喜欢打游戏嘛，然后有时候边位在打游戏紧张，说奶瓶就这样靠着。
因为我不是去买菜嘛，对不对？啊，回来打开看到整个火大，我才出去还不到一个小时，你就因为他奶瓶他都已经吐出来了嘛，因为我太紧张，我在过关，我就说不可能五十五十吧，真的真的真的。真的